大家好，我是爱元神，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元神那塔八骏图曝光火神开大三形态技能爆料。 4.7 前瞻克洛林德西格文卡茨技能时机一览，元神 4.7 水神复刻陪跑稳了。 5.0 那塔火神加火龙王新消息曝光，平姥姥或将入卡茨。众所周知，元神封单 4.7 卡茨越来越近，克洛林德西格文也即将登场。除此之外，4.7 卡池还会迎来水神弗宁娜的复刻，三位女角色挤爆卡池，各位小伙伴们的原石是不是都招不住了呢？而说起后续卡池角色的相关消息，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就是 4.7 卡池即将登场的新五星角色克洛林德的相关消息了。根据舅舅们目前爆料的最新消息来看，克洛林德主打超载玩法，并不会像传统的超载反应一样炸怪而导致丢掉伤害，苹果姐的技能可以锁敌，对于四星角色夏沃磊也是很需要的。加上之前舅舅们的爆料来看， 4.7 陪跑的四星角色大概率是有超神辅助磊神了，而最近有关于娜塔的消息也是层出不穷，虽然比较存疑，但是还有一定的参考性的。之前舅舅们提到的火神应该是成女模型，火龙王希巴拉克则大概率是少年。据说剧情里面的火神很强，希巴拉克和火神的身世也涉及重大世界观剧透，不过版本跨度大，保不保真就不知道了。至于在娜塔完全没有其他消息的情况下，看样子明年海灯节 UP 的角色大概率是平姥姥了，据说当时是和闲云一起做的。归中虽然有复活的可能性，不过也要先打赢复活赛才行，所以说大家是不是也很期待明年海灯节 UP 的角色呢？娜塔最新消息来了， 5.0 版本的娜塔地图大小大约是 3.1 版本须弥地图的大小，并且在娜塔会有快速探索的神奇机制，娜塔的新机制也会提升水元素或冰元素角色，同时会开启六套圣遗物的合成。至于火神的身高，据说比水神弗宁娜高一个可莉帽子，所以说各位小伙伴们是不是也非常的期待呢？ 5.0 火神高马尾面罩少女来了，可莉妈妈形象美爆了。火神的形象目前看来是个高马尾少女戴面罩，大家是不是也非常的期待呢？还有爱丽丝，她是可莉的妈妈，同样是精灵耳白毛，一身火红衣服装扮，看起来更像是大号可莉精灵成女，简直不要太好看了吧。 4.7 前瞻公布，三位女五星挤爆卡池。4.7 的前瞻直播时间在5月24日的晚上8点左右开启，还会有300原石的兑换码，到时候也会第一时间通知大家领取。在后续的 4.7 版本中，除了克洛林德、西格文、塞索斯这三位新角色的登场外，水神弗宁娜也将迎来首次复刻，三位女角色挤爆卡池，简直不要太香。